去的，对吧？我知道，我知道粉丝们是为了我好，就是说站在我这边去骂他们，但是我觉得没有必要骂，对吧？没有必要骂。两个人没有走到最后，肯定是感情方面，不合适，或者就是两个人性格合不来，等等之类的。只有两个人才是最清楚的，可能就是没有缘分吧，所以就我们把格局打开一点，就没有必要去骂任何人。啊，我看到有些粉丝，比如骂我的也好哦，因为粉丝们不一，每个人喜欢的都不一样，有些喜欢二妹，有些喜欢阿伟，有些喜欢阿紫，有些喜欢糖糖，每个人喜欢的都不一样。但是喜欢他们的呢，又驾驶的骂我，骂得很难听；喜欢我的呢，又去骂他们，骂得很难听。没有必要说太过于突破底线的话题，知道吧？就什么什么这种，就说两句，说两句可以，但是不用骂得太难听的话，就是太过突破底线的话，知道吧？没有这个必要，因为这样子骂会。有一句话怎么说呢，就是说你骂太狠的话会就是说对你自己真的不好，知道吧？比如你骂太狠的话，没有人会说你啊，你想怎么骂嘴巴长在你身上，对吧？你想怎么说就怎么说。但是我们要做一个善良的人的话，我觉得还是不管任何人都不要去说太难听的话。我们话从嘴巴里面出来是要有分寸的，知道吧？不是说什么话都可以说的，尤其是有些话是真的不能说的，知道吧？真的不能说的。你揍别人，你骂别人，这样子的话对你人设有影响的。所以我建议啊，我建议呢，就是家人们也不要去说太多难听的话哦。就我知道你们是为了我好，然后把我说别人几句，这种我能理解，因为你们站在阿伟的角度去想，但是呢，我希望大家就是我也为了大家好，希望大家就是不要说太难听的话，啊，去骂阿紫的也好，去骂二妹的也好，去骂糖糖的也好，你们心情不好可以来骂我，知道吧？我是一个男人，我承受得起，我是一个男人。你们骂我，我觉得无所谓，知道吧？无所谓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我觉得你们心情不好，肯定才会来骂我。那骂我的话，我觉得无所谓啊，对吧？但是他们是女孩子，有可能接受不了，承受不起，知道吧？我是一个男孩子，我抵得住，知道吧？咱们不用去骂任何人，然后呢，就是，希望大家都越来越好。好与不好，这个咱们也不用去评价，知道吧？没有必要去评价这个好那个不好的。其实，这个世界也没有什么好人，也没有什么坏人，知道吧？没有坏到你头上的时候都是好人。坏到你头上的时候才是坏人，知道吧？所以在我看来，这个世界没有什么多么好的人，也没有什么多么坏的人，知道吧？坏到你头上了，肯定就是这个是坏人了。但是没有坏到我们头上的时候啊，我们不要管人家坏还是好，对吧？谢谢点赞。曾经我关系过的人或者对他们好过的人，将来祝他们都越来越好吧。但是他们的事情我可能就不会管了，也不会都去喂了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？因为我不会做制造毒气的舔狗，知道吧？我以前搭过舔狗，但是不可能一辈子都要搭舔狗，所以可能就是一个回忆吧。一个影子，我阿伟的人生中的一个影子，一个回忆，就这么简单。对，我不会现在去瞎操心。我知道粉丝们有劝我的，怎么样？我说过，除非太阳从西边出来，不是说
怎么样？当初我低头下视的时候，也没有人给我面子呀，对吧？对不对？就像二妹最近呢，你们也知道我有多么的难背，多么的伤心难过，她应该也看得到，知道吧？抖音谁都刷抖音，现在每个人都刷抖音，她应该也看得到我的情况，但是她也没有回头的那个意思啊，对吧？包括任何人，包括以前我拿着花在广场上三天三夜不吃饭，在那里也没有人给我面子呀，没有人可怜我呀。我现在为什么还要去做舔狗，还要去求别人？难道我这辈子就只能求别人的份吗？对吧？我说过啥也不是，知道吧？只要我觉得没有必要了的时候，就啥也不是了，知道吧？我喜欢她，我在乎她的时候，她就是世界上最漂亮的女孩，天花板。但是让我放弃了，让我死心了，对吧？那就啥也不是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我还会去求别人吗？你们觉得？任何一个人啊，我不是针对谁，在我世界路过的女人也不止一个，我不是针对哪一个，任何人都一样，知道吧？任何人都一样。直接驱黑，你知道吧？直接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啊，你好，你好，那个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我那个样子的，然后就是这个样子，好吧，好吧，拜拜，拜拜，好，再见，哪个样子哦？真的是脑壳不正常的吧？自己连我，然后还说这个样子那个样子，这些女人就真的疯子一样的，我不是吹牛的，直个波妈的，吹疯子一样的，真的是一天唧唧歪歪的。黏到我了，然后就说这个样子的那个样子的，拜拜，什么意思嘛？对不对？有些人真的，这是最起码的礼貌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说他黏到我，你说对吧？哎，帅哥，那个不好意思，我觉得你不是我的对手，我们两个不打 PK 了，就挂了就可以了。不是我黏他的，我是他自己黏我的，知道吧？那人皮的问题，真的，我们不会这样子的，我们是有素质的男人，我们黏到任何人都至少要跟人家打个招呼，对吧？要，对吧？不管怎么样，不想跟人家打 PK， 那你就不要跟人家黏啊，对不对？你黏过来了，你又说话又唧唧歪歪的。过去的事儿，真的有些时候你一盆水倒在地下，你还捡得回来吗？捡不回来了吗？对不对吗？你吐一把口水，你难不成还要捡来吃吗？不可能，对吧？有些东西呢是可以那个的，有些东西呢不可以那个的，对吧？说实话，我对这个老婆啊是很有要求的。我找老婆，我对老婆啊是有要求的，家人们，不是说是个女的我都要，或者她怎么做我都不介意，不是这样子的。对，我说过我的女人，我不敢说我是她第一个男朋友，但是呢，至少跟我在一起。不要让我知道有个任何人来我的事情，我格局没有那么大哦，我不想跟别人分享一个女人，知道吗，家人们？我的女人就只能是我的女人，我对感情很自私的。难道我明明知道她的一些事情，我还要去原谅，还要去那个？不可能。这种格局我打不开，没有办法，家人们，我说话就是这么直气，不管别人怎么说，知道吧？老是有些粉丝就叫我去找捡二手号，我这个气质像捡二手号的吗？啊，家人们。
对，老师叫我去解二手号，明明跟我认识了，都出现了这么多，都这么多未情，还要让我去原谅，去怎么样，去求别人。我求我爸爸妈妈，我也不可能去求任何人，知道吧？这就是我的气质。你们觉得我是日本人也好，中国人也好，无所谓啊。有些粉丝在公屏上评论日本人，你们的意思全是日本人？我是日本人吗？我胡子都没有，怎么像日本人吗？是吧？开玩笑啊，开玩笑。二手的不要，必须要一手的呀，对不对？而且是天花板的呀。阿紫，我们两个现在没有什么说的了，因为阿紫我们两个分开之后，都我也找了一个，他也找了一个了，所以呢，我们两个。中间都隔了一条河了，知道吧？所以我们两个没有什么那个啥了，没有任何人的这个，没有任何的这个什么了。我跟他已经中间隔了几条河了，对，就是分开之后，他也找了男朋友，我也找了女朋友嘛，所以都已经隔了13000米了。她是小好姑娘，她也有男朋友了吗？对啊，没有悬丝，其实一切都正常在呢。没有悬丝在原地踏步，一直等着谁？肯定时间在往前走，对吧？我们年龄越来越大，肯定是慢慢的就找到合适的，都会结婚呀，对吧？时间在走，世界在变。其实喜欢一个人也只是那么一暂时，知道吧？如果充满了爱情的时候，如果走不到一起的话，那就再回头就没有原来的味道了。努力超越自己，好的，谢谢啊。我对感情就是这样子的，我喜欢他的时候就是充满了爱情，爱我也要拼命的去爱，放下的时候我也拼命的放下，就是这样子。我这个人爱一个人，喜欢一个人，我也是充满了爱情。服务员，小声一点啊，声音小一点。对，我在直播，小声一点。什么意思啊？日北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们说我是日北吗？对，我对感情的话，我喜欢一个人，我爱一个人，我也是拼命的去喜欢，拼命的去爱，但一旦让我失望了，突破我的底线了，我放下的时候也是拼命的放下，从来不会回头的，不会回头，知道我家人。我是很我的心很狠的啊，我虽然心底善良，人品没毛病，但是我是还是拿得起放得下的，心很狠的。这两天我伤心难过，也并不是说怎么样，家人们，我也有我的难处，知道吗？我相信大家也能理解，因为两条牛腰在一个地方都会有感情，对吧？两个人在一起认识了时间这么久，点点滴滴一路走来，肯定是有回忆的，肯定是有感情的，知道吧？肯定也有喜欢，肯定也有爱的。那么说放下就放下，还是
还是会吸透的，知道吗？我相信直播间哥哥姐姐们应该也经历过这些事情，经历过感情，我相信你们也谈过恋爱，对吧？有时候跟自己的爱人吵几句架，或者吸气不好，都会吸气不好嘛，对吧？不用说分开了。我平时忙没有时间看直播，但是你现在呢，现在这个样子还是想看，希望你超越自己。谢谢啊，谢谢收书姐姐，谢谢啊，谢谢你。对，你也是我的一个老铁粉了啊。我知道，就是说我跟二妹在一起的时候，很多粉丝们都没有看我直播了，因为啊，一位有心粉丝他不怎么喜欢二妹，所以就没有看我直播。但是我个人觉得，我觉得咱们现实中交朋友也好，就是说网络上认识一个朋友也好，我觉得喜欢一个人交一个朋友是要格局打开，知道吧？因为主播也是一样的，做不到每个粉丝都喜欢，知道吧？而且我相信粉丝们是喜欢我的，对吧？那我找这个对象，我再去找一个也不一定是大家都喜欢的，这个我做不到的，知道吧？因为我肯定我去找一个老婆哦，你们要拿去跟这个比，拿去跟那个比的话，没有找不到一个十全十美的，知道吧？比如我以后找一个老婆，我也不敢说你们粉丝们都喜欢，知道吧？因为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缺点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优点，但是我们要相互包容，相互理解。只要是你们喜欢阿伟，你们喜欢阿伟的那一天，我都希望你们都关注着我，看我直播，知道吧？我找个什么样的老婆，那是我去跟他相处的，我希望大家能够就是理解一下，客气一下，对，希望大家都客气一下。因为说实话啊，比如说我以后找到一个老婆啊，你们肯定会拿去跟二妹比啊，肯定就会去跟阿紫比，对吧？那么你们觉得始终没有之前那个好，都会这样子的，始终原来那个好，都会这样子的，知道吧？但是呢，可能对吧，可能我找到二妹，你们可能觉得二妹没有阿紫好，所以呢就会就是那种不看我直播啊，或者取关我等等之类的，有些粉丝是这样子的。或者我现在跟二妹分开了，我再找一个，那粉丝们有些可能就觉得没有二妹好，所以就把我不看我直播了，怎么样？这个对吧？没有办法。对，其实两个人分开也不只是一个人的错，因为都要玩抖音嘛，对吧？都要在网络上出现嘛，那么给彼此留一条活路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这个两个人分开，我觉得没有谁对谁错，就合不来，没有缘分就 OK 了，简单一点，对吧？没那么复杂。阿紫飞哥，你觉得错吗？我觉得没有缘分啊，这个东西不是说谁对谁错，没有缘分啊，两个人没有缘分就会结束呀，对吧？也没有必要去说谁对谁错，其实两个人都有错的，不可能只有一个人错的。但是呢，这个谁对谁错说这些没有意义，彼此安好就可以了，互相祝福就可以了，错了又能怎么样，对了又能怎么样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的人品是要常年出现的，不是说做一件事情就不做人了，对吧？你们慢慢的你们会发现我阿伟是个什么样的人，慢慢的你们就会发现我的人品，对吧？你们现在全部都说是我的错，不管我跟每个女孩分开都是我的错，我也能承受得起，无所谓，这个不重要，知道吧？飞都飞开了，说这些有什么用嘛，对吗？谁对谁的错，这些没有用，没有意义，意义何在嘛？
你说哎分开了还能在一起的话，可以说一下这个谁对谁的错，哎改一下怎么样，对吧？那分都分开了又不可能在一起了，这个谁对谁错说这些没有意义。好好爱自己，嗯，我会好好爱自己的，家人们，做好自己，对，做好自己，家人们，谢谢你们。你对他好，各自安好呀，对，各自安好，彼此彼此祝福，各自安好，对，继续点。